哥哥姐姐说故事。哥哥姐姐说故事。大家好，我是柠檬哥哥。大家好，我是樱花姐姐。柠檬哥哥，你干嘛不看我们？为什么要这样？不要看我，现在很丑啦。哪有哪里哪里？我看，就这里呀、啊。没事，真的有这么好笑吗？我现在真的有这么丑吗？我现在真的很丑吗？没有。可是你怎么了？我不知道，最近可能是天气太热了，我就长得很奇怪，很像疹子，我不知道。这应该痣吧？怎么办？你们会不会讨厌我啊？柠檬哥哥，你不要担心啦，我们不会讨厌你啊。不会因为我长了两个痣，很奇怪的东西，讨厌我吧？你们会讨厌他吗？没有啊，大家都是你的好朋友啊，你怎么这样讲？那我就放心了，我以为你们是因为我帅气的外表才跟我当朋友的。哎呦，那这样好了，柠檬哥哥，小朋友，我来讲一个故事，可以让你更放心。我们来听听看吧。嗯。从前从前有一对夫妻，他们不喜欢自己的样子，然后先生他觉得自己的鼻子太小太扁又很塌，太太呢觉得他的嘴巴太大，感觉很像大嘴妖怪，很吓人。有一天邻居邀请他们来家里吃饭，先生就对太太说，怎么办啊老婆，我想我鼻子这么丑这么扁这么塌，人家会不会因为我的鼻子嫌弃我不跟我做朋友啊？那我的嘴巴这么大，他们会不会以为我是大嘴巴妖怪啊？怎么办啊？有了。这个时候先生他就拿蜡把自己的鼻子变大，太太呢就拿针线把自己的嘴巴缝小。到了晚上，他们一起到了邻居家，很开心的一起吃饭，没有人注意到他们哪里不一样。可是先生坐在火炉旁边，他的鼻子慢慢的融化了。我的鼻子怎么了？这个时候太太看到了融化的鼻子，好好笑啊！太太大声的笑，原本缝起来的嘴巴也跟着变成原来的大嘴巴了。你的鼻子，我的嘴巴，怎么办？我的鼻子被人看到那么丑的样子，你的嘴巴也被人家看到了，我们没办法再见人了，怎么办？这个时候邻居对他们说，你们不要哭了啦，我们并不是因为你们的外表才来跟你们当朋友的，我们是因为呢你们内心善良，所以才会邀请你们来我们家吃晚餐呢、啊。那原来邻居看的是他们的内心，不是因为他们的外表。也因为这样子啊，太太跟先生从此之后呢就不会再对自己的外表感到自卑了。原来是这个样子啊。那有没有小朋友谁可以告诉我，善良，什么是善良呢？什么？到底内心善良是什么？好，琪琪你先说。内心善良的意思就是说，其实你可以帮助别人，你不要太重视你的外表。哦，不要以貌取人。那谁可以分享什么是善良？善良有什么行为呢？心眼好，相亲相爱。啊，相亲相爱不错哦、跟同学之间相亲相爱。好，第二呢？不要伤害别人。对，不要做一些不好的事情，不要伤害别人，这也是善良哦。还有。彤彤你说不要爱计较、哦、不要爱计较，这样很好。还有什么来，不要打人哦，也是一样，就是不要伤害别人，不要做坏事，对不对？要爱自己也要爱别人。所以善良呢，我来总和一下，应该就是在说呢，我们要帮助别人，对别人友善，那也不要害别人，同时呢要对同学之间呢要有爱，要分享，跟兄弟之间呢也要互相帮忙，对不对？没错没错。那今天听完故事呢，相信小朋友也知道我们不能以貌取人，要多多帮助别人。所以我也知道了，你们并不是因为我的外表才来跟我做朋友的，所以我要跟你们讲一件事情、其实
我没有长这些字啦。哎呦，我只想看看你们是不是因为呢我的外表才跟我当朋友的，但现在我知道了，你们是因为我的善良，所以才愿意跟我做朋友。那从今天开始，我们可不可以继续当好朋友啊？可以。谢谢你们，小朋友，谢谢你们。哇，那听完今天这个不能以貌取人的故事，下次再跟着哥哥姐姐说故事。